银川的美食根本不按常理出牌，真的太绝了，不仅好喝还好吃。欢迎大家收看我的银川极限逛吃 vlog。Hello， 老婆们好呀！我的银川逛吃 vlog 终于剪出来了。现在看看视频，真的也觉得太好吃、太好喝了。落地银川比我们先到的就是我们点的4个外卖。一个推荐这个放哈的甜胚子，真的好好喝。它那个甜胚子呢，就是那种有点像醪糟一样的，带点那种微微的发酵的口感。吃起来呢就特别的有嚼劲，然后里面牛乳呢又很丝滑，就是很好喝，而且分量超大。不过它这个甜胚子奶茶只能做冰的。对，甜胚子酸奶，它那个酸奶呢不是比较浓稠的，是比较轻薄的酸奶。反正很推荐，因为我个人来说我真的无敌爱甜胚子。我第一次吃甜胚子是在一个连锁的拉面店里，当时就是一口爱上。后来找遍江浙沪基本没有就是单独卖它的奶茶店。银川呢除了好喝就是好吃，就是各种面食。点了一家叫吴中彩霞面馆的这个炒揪面片，我的命啊，就是你看看这个色泽谁能不馋？而且就是无论是喝的还是吃的分量都很足。这边我另外是加了肉，所以吃起来就更过瘾了。吃起来呢软软糯糯的，微微的辣。还点了一份这个3亿熏的炒胡萝，也真的好好吃。不过它这个胡萝呢是吃起来比较有嚼劲的。胡萝呢其实是个饼，然后把它切成这种条状，然后炒。就这两样，你看起来可能会觉得它非常的重口，非常的咸，但是我跟你们讲，就是完全不咸。我甚至还觉得有点清淡，不咸，但是它又很有味儿。反正我就觉得很神奇，就是吃完一整份你都不会觉得它齁咸。不过作为一个面包脑袋呢，去哪里旅游都少不了面包。这家是叫面包爆炸，反正这次我吃的很多美食都是本地的老婆推荐的。这家店呢它是会标注热量的，有人说他们家面包是银川的低卡之光，整个吃下来确实不错，而且馅料给的很足，然后这甜度也不高。这个呢可可麻薯软它上面标的是200多大卡，但是其实老实说我觉得他们家热量有点虚标，因为它这个面包分量很大，所以减脂线老婆可能要注意一下。但是如果不是减脂线老婆，我觉得可以试试，还蛮好吃的。我最喜欢的是这个玫瑰生酪碱水贝果，就是它整个包底吃起来就是非常的有嚼劲。他们家呢还有做蛋糕做奶茶，就整个比较综合吧。蛋糕也是好吃的。然后我跟 C 两个人喝了2杯奶茶之后，还意犹未尽又点了第3杯这个甜胚子奶茶。然后第二天早上呢，我就是懒得化妆了，在当地找了一个化妆工作室给我化了个妆，还不错。然后呢今天早上又10两一针开始喝。这家店叫茶男子，好像是银川的当地的一个特色奶茶店。我竟然发现了上海利奇那杯粉碎冰珍珠奶茶同款，就这杯黑糖碎冰冰，它是很好喝的，但是唯一的缺点就是它不能选择甜度，所以整个喝起来其实是会有点偏甜的。今天这个妆感觉特别不一样，因为那个姐姐还给我贴了一个精灵耳贴，第一次发现精灵耳贴的神奇之处，就是感觉自己脸突然变小了。然后呢我们就马不停蹄的去了这家老毛手抓，先来上一杯这个八宝茶。这里就是爱开始的地方，这种味道呢是甜滋滋的，喝了真的会上瘾啊，好上瘾。不过八宝茶它里面会加白砂糖或者冰糖，介意的老婆们当时点的时候就可以问一下能不能去糖或者单独放。不过这家店我其实不是很推荐，因为我记得我们点了不是手抓羊肉，是一个烤羊排还是什么的，它是上来就吃起来不像是现烤的，甚至已经有点凉了，但是呢它吃起来不腥。还点了一个烫面油香，它这个呢就是吃起来完全不是现炸出来的，已经凉了，所以口感欠佳。不过当时我们点了一个酸汤小揪面，用这个饼蘸那个酸汤吃都还挺好吃的。对，就这个炒揪面，昨天吃的是炒的，今天吃的是汤的，酸酸的，喝起来很开胃，我感觉应该在餐前喝，而且它这个分量很大，2个人根本喝不完。接着呢我们去了这家麻辣生活馆，也是当时我在化妆的时候那个化妆师姐姐给我推荐的，说他们家辣糊糊还挺好吃，真的来自银川感觉自己又见世面了。哇，他这辣糊糊让我想到那个东北麻辣烫，一整个黏黏糊糊浓浓稠稠的，据说这锅里好像没有油，都是水跟香料，好吃好吃好吃。加这个粉不知道是什么，吃起来呢软软糯糯的，又让我想到粉耗子了。我这次涮的呢都是一些能吸满汤汁的那一种，所以一口下去哇真的超级满足。哇去哇去哇去，你看这个超大的兰花干裹满了那个酱汁，但是它唯一的缺点就是它辣度还挺高的。当时呢我一个人菜瘾大，就是一边辣的嘶哈嘶哈的，一边又停不下来。但是也有很多本地人说不必专门去店里吃，它路边有很多那种小吃摊，一串一串的，也是这种，如果不知道自己吃不吃得惯的，可以就在那个小吃摊上浅尝一下。吃完这辣的呢又马不停蹄的开始喝了，这家茶巴莱也是一个老婆推荐的，羽翼甘蓝牛油果，我觉得还挺好喝的，它没有那个爆珠，你喝它是蓝莓酸奶酪，真的第一口喝下去跟我第一次喝树下一样让我惊艳。但老实说我觉得他们家跟树下还挺像的，尤其是第一杯那个羽翼甘蓝燕麦的，但确实挺好喝。真的来银川天天在这喝当水牛了。然后又喝了这杯山下有牛，刚刚那杯是酸奶，这家呢就是主打一个纯牛奶。哦对了，刚刚在路边还买了一家这个金河的酸奶，看起来就是很古早的那种包装，据说就是你现在小时候的味道，喝起来像那种菠萝味的优酸乳的感觉。哦对，说回这个山下有牛，
这个呢是正儿八经的宁夏本土的品牌，真的喝起来就是特别纯正的那种牛奶味。这个奶茶里面是加了芋泥还有麻薯，但是作为一个芋泥脑袋，觉得它芋泥有点少了。另外一杯呢是9块9的鲜打牛奶，如果可以，真的想把这个奶当水喝。晚饭呢，我们去了三义轩，当时主要是冲着他们家这个八宝饭来的。这边的八宝饭呢，跟我们江苏那边八宝饭又不太一样，它整个看起来有点像那种赠糕，但是它会比赠糕甜很多。它上面还撒了一层白糖，吃起来呢软软糯糯的，里面还有红枣，然后再混着顶部那个白糖，吃起来软糯中还带着点颗粒感，一口下去就是妥妥的热量炸弹。但是唯一要避雷的就是它里面有青红丝，当时我吃的时候就是完全避开里面那个青红丝吃的。不过他们家这个碗蒸羊肉真的巨推荐，巨好吃。哇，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嫩的羊肉，那个感觉就是入口即化，一抿脱骨，完全不柴，一点也不腥啊。羊肉真的很烂。我把这羊肉都吃了。今天晚上来呢，也是点他们家的那个炒胡萝，今天又点了。这真的是我来银川最爱的一道面食。哇，那个胡萝就是真的吃起来很有嚼劲啊，真的爱不释口，爱不释口。不过当时还买了一个这个香草的烧饼，这个饼不太好吃，就是我吃了一口，真的迟难以下第二口。还点了一家这个牦牛酸奶，虽然呢它价格稍微有点贵啊，但是我真的非常喜欢，好好喝。这碗格桑花呢底下加的就是那种纯酸奶，没有任何添加糖的，所以吃起来呢微微的酸感，微微的厚重，这种口感非常喜欢，正好跟上面的格桑花酱混合在一起，花酱的甜正好可以中和一下它那个酸奶的酸。然后第二杯叫拉姆风味酸奶，里面加的是青稞还有麻仁，它这边的底下酸奶就是微微的有点甜度，吃的时候呢搅拌开还有点颗粒感。第三杯呢是一个藏式八宝牦牛酸奶，不禁让我想到以前自己在超市买那种嚼嚼乐酸奶。这杯呢喝起来更像是那种甜品，反正3杯都挺好喝的，我们最后基本上都光杯了。来银川旅游就是吃饱了再喝点酸奶消化消化，如此这般就涌动起来了。生平第3次玩跳级，感觉自己整个人在左右脑互搏。晚上呢本来想去那个怀远夜市的，但是好像有点太远了，就在附近随便逛了逛，买了一个这个烤馕饼还有一个烤包子。真的路边随便买的都好吃，这个烤包子也是外壳脆脆的，里面加的是那个羊肉，吃起来非常的多汁，而且一点都不膻。还有这个馕饼，我真的已经被它套头了。这甜后呢，里面是玫瑰花酱，它有辣的有咸的，但是我觉得这个甜的玫瑰花酱的也嘎嘎好吃。真的，它那种饼就是越嚼越香，真的这就是碳水的快乐嘛。而且我发现我真的很喜欢这种干货，各种馕饼，然后各种这种烧饼。这个烧饼也是当时随便买的，外面真的超级酥脆，内里呢又是比较酥松的，而且吃起来一点都不油。蓝放放呢还有放哈都是卖这个甜胚子奶茶，但是我觉得整个喝起来都没什么太大的差别，都很好喝。好了，那么今天肚子容量只允许我吃到这边了，那么今天就到这啦，晚安老朋友，咱们明天再见。